来呼吸新鲜空气，亲近大自然。哇，早上的天气好好甜，好清新。嗯，喝杯清爽的饮品，拍拍美照，发发朋友圈，最后再以一个美丽又宁静的海滩结束完美行程。哇，这个小朋友玩得很开心呢。h e l l o 这一切只需一天时间，跟着我们来轻松体验，一起出发，兼竹文府。 我们还在我们的建筑文福。是的，是的啊，早上的天气真的很甜，是的，空气很清新，嗯、是的。那今天就是我们昨天住的这个地方呢，嗯、它好像呃有很多这个活动，我们也体验很多。哎<对>，那像这种类型的度假度假村或者度假呃酒店，在建筑文府是不是有挺多？对，有超级多，差不多有。嗯 上百个哦，也就是这种类型的，比如说，呃，它有它的卖点，哦、它有它的，比如说这个地方它就卖它的这个、哦、这个风景,风景跟它的自助餐，对，还有它的这个水上项目，对，其他地方也会有，就是有各个地方就有不同的亮点，嗯嗯，是的嗯 这其实每个地方价格都是呃差不多，就看选择，说你想要什么亮点，想要吃的，想要玩的比较多，你就去看他们的那个套餐吧。对对对，是的，是的。哎，你看，这么早就有人来玩这个滑梯，水上滑梯。然后那边还可以就是在水上奔跑，啊，它有那个那个垫子，对，有那个垫子可以在水上跑。但好可惜，我们我们已经。 打罢好了，我们不能再吃了。是的，哎，只能看别人，看别人，看别人玩吧。对，叔叔，哈哈，耶！加油，Let's help you, dear. You are the champion. Yeah，让他们替我们玩。对啊，把我们那一份也玩，一起玩了吧。对，把我们那一份也玩了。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胡宗 เร็วกันอีกเร็วกันอีกไป 蛇皮果有四次哦，我没吃过，拿起来看一看，确实长得很像蛇皮。哎，真等真的哇、哦，你看这里有好多这个。嗯，他说他就是让我们尝试一颗。嗯，蛇皮果好像好像我我很少吃哎。好不好？看你看看哦，我好像有吃过，就是剥开过的，没有吃过这么新鲜的。 现剥给吃，哎，好震撼啊！酸的，酸酸甜甜，看，就是这样子，蛇皮果的里面长这样、哦。观众朋友们，有没有吃到过,过？嗯，好吃，好吃。嗯，酸的，好像有吃过，但好像又没吃过的样子。好震撼！Thank you，有了一个收获。来，我们看这边，这是那种海鲜，到了一股嗯海鲜味道，就是蒸它的。 嗯，好甜哦。嗯，能把那个壳吃下去吗？应该可以。嗯嗯，好甜哦。嗯，好吃哦。嗯、又有了新的收获。Yeah, thank you。 在大自然中待了一天一夜后，最先浮现在脑海的就是一杯冰凉的饮品。看了地图，这家 Sea Holiday 咖啡厅刚好在我们的路线上，距离这里二十三公里，车程大约二十六分钟。于是我们就顺路来喝杯饮料，顺便拍几张美照发发朋友圈。 它弄得好好看，很复古的样子。装修很来，公主请吧。好，哇，里面，哦，里面好好看。来，我们去点个饮品喝喝吧。哇，我我踩到了，我也是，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。然后光明弄。好，了后好，有 m a n g 呢？好那边有蛋糕，我们去看蛋糕。去看一下，好可爱。来，你看一下，你选。 ผมว่าผมแนะนำให้คุณเอาอันนี้นี่เหรอคะแต่ผมว่าอันนี้ดูดีกว่าค่ะใช่ค่ะนี่คือชีสพายชีสพายหนึ่งนะคะหอมพริกมะพร้าวแล้วก็เอาน้ำหอมใบเตยได้ค่ะว้าวว้าวว้าวโอ้นี่คืออันนี้คืออะไรคะนี่คืออันนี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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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对，桃子,桃子茶，<Yeah> 先喝一口，一口嗯，嗯，歪歪，哦，好舒服，好舒服，好舒服，<laughs> 对啊，这么热的天气就适合来这种冷饮咖啡店来小喝一杯。 然後再拍拍脸蛋，对，聊聊八卦，一天就过去了。<laughs> 是<的>。哎呀，你看哎，那边那边桌子，刚刚那个客人终于走了，了呵呵我们可以过去占位,位置。 我们去那边拍，那风景更好一点。对对，可以看到海边。把这个拿过来吧。对。来，跟着音乐律动。欸、One, two, three。而且还是那种 hip hop 风格。<哇>整个店就只有我们两个人这里扭来扭去。包,包下这个咖啡店了，<laughs> 来，大家嗨起来！ 哎，我觉得我们喝的差不多了，现在已经有精力好去拍照吧。对、啊、你看,看到那边、个、很多这个拍照的这个道具。对，走吧，走走走走走。走走走在吃饱喝足之后，我们继续出发。 从 c Holiday 前往达信大桥，路程大约四点五公里，车程只需七分钟。一到达，美丽的海景便映入眼帘。哎、欸，你看，<哇>我们现在正在经过这个蓝信大桥哦，哦、嗯，看旁边，哎、欸，看到很广的那个海景哎、啊，是啊是啊，可以看到海景。 这座桥的正式名称是达信大地大桥，但当地人更习惯称它为乐信大桥。它是连接建筑文河两岸的重要地标之一，也是东部地区最长、最美丽的桥梁之一。桥上设有关景点，旅客可以停车欣赏河流、山景以及沿岸渔民的生活风貌。 附近你看那个，呃，好像是一些渔民，对，他好像生活居住在这里耶。嗯，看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蓝形大桥是泰国东部最长的一个桥，你猜猜有多长？我目测啊，目测可能有两公里啊，多了一点点，其实是一点零六公里哦，一点零六。对对，然后你看中间的桥，我们可以下去就是拍照，可以作为一个旅游打卡点，很多旅客都会。 过来后停在桥的中间，然后拍照打卡。可是由于我们的行时间比较紧凑，嗯嗯、所以啊，我们就只能对，只能路过，眼看就好了，<吧>欣赏，用眼睛欣赏美景就好了。对就，就前往下一个目的地吧对。我们再在下一个目的地见吧。离开达信大桥后，是时候前往我们今天的最终目的地卡丁湾。 它距离这里仅两公里，再坐车五分钟便能欣赏大海的美景啦、啊。哎、嗯嗯欸，我们现在已经差不多还有三分钟的路程就到了，嗯、是不是很神秘？啊、这个你看，这个树，<吧>然后两这个哇，在在在这样的一个弯弯绕绕的路上，<对>就是很神秘。是呀、啊就是，就是旁边两就是树，好像是环绕这条路。对对对，对对对啊、你看，好像我们要进入一个秘密基地一样啊。 来，我们先去看一下观景台哦。灯还是有蛮好喜欢这种感觉。有人来了，你看他们已经装备齐全，游泳圈都很齐全。人家来这边干什么？你知道吗？人家那个野营是吧？哦，露营吗？露营就是有那个帐篷。不算露营，是那种 picnic，picnic 就是野餐。来这边是啊，就是铺一个。 铺一个那种那个布啊，然后再摆东西的对，然后来这边吃啊喝啊什么？你看，不是空气好好。在海。哎。哦，那边有那个指标，是吧？我们要去的那个湾是不是就在这里？对，Glatting Bay，哦，Glatting，就是往右边。哇，你看，人家已经玩回来了。对，路程差不多有三百米。三百米。对，三百米的路程，大家看一下。 哇！我看到那里，这个是什么？哎，我看一下，这是什么？<laughs> 哦，就是他怕我们走不动，嗯、所以这个，你看这东西是这样吗？他怕我们走不动，所以就是像我们的拐杖一样，嗯、这样。哎呦，那我们拿一个走吧。好，因为下坡的时候应该不是很累，但上来的时候我觉得是的，是的，可能要需要。<对>是的。哦、下我们一步一步往前。 收拿出我们年轻人的气势，对，收出大王教我<走>来巡山喽！哎、呀，哎、呀我们到了，到了你看，哎，终于到了，那边写着敖歌听到了我们的干。 三好学生，走，我们去海边玩吧！<走>哇，喂，你看到这个吗？看，它会有说，如果今天那个天气不好的话，可能就会是红色的旗子。哦，那今天是绿色的呢？绿色都是说明我们可以下去戏水哦，就是绿色就是安全的，对,对吧？对就可以下去玩什么的，<对>可以去吧。 那我们不玩水了，今天我们还要准备我们下一个的情、哦。那我们去玩一下吧，冲下去看一下,下吧，啊、走吧。哇！哎<哇>、欸，每个海滩都有不同的那种风味。对啊，它这个海滩好像是比较安静、哦。对，很安静。然后它这里呢比较有这种比较多这个礁石，你看哦，你看，对哦，这个礁石哦，它只有这一片这个区域，这一片区域是可以走的。嗯 对，很多人你看，他们就是拿那个凳子啊，来这里像是露营啊，这树一下，对对，带着点心来吃，来吃，看着海景，听着海浪声。那我们去海边吧。好，你确定吗？我走吧。你确定吗，鞋子？哇！你看他们一家三口人在那边游泳、玩水，啊，嘿嘿嘿，啊，也好想。 下去游泳、哦，对。可是我们今天行程安排的特别紧、嗯，对，只能来先散散步吧。但是可以期待一下我们接下来的旅行，<好>因为也会有这种下海玩的。这个、嗯、很安静啊，就适合这种休闲，对，逃离这种城市的喧嚣，对对,对、啊啊。没关系，我们今天就是散散步，对，记录一下这个此刻的美景，享受此刻。 <对>无需多言，哎、好好建筑玩夫，夫我们来啦！这边的船看到我们吗？看不到也要看到啊！但我们看得到你，哎、尖叫声，耶！哇哦！看，哇，这小朋友玩得很开心呢。Hello，Hello。Hello. Hello. 觉得这次旅行，我觉得这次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那个呃，看那个红头鹰，因为它是成群结队的，我是第一次看到这么这么大群的红头鹰。我也是，还有那个那个那个敲螃蟹吧，那个把把那个螃蟹，而我第一次这么敲螃蟹。昨天应该多吃了。是吧？哎，但跟你说，这全部。 只是个开胃菜，真的吗？对，只是个开头。然后我们还有很多很多旅行，哎，还有我们还有很多很多旅程在我们的建竹文府，所以跟着我们一起期待吧，一起期待吧，让我们一起恋爱泰兰德，练练建竹文练练建